各位校员请起立。今日请坐。各位同心，各位校员，大家平安，大家好。今仔是恁第二天吼，我要讲的这个题目吼，是讲因为按台湾政府即马要训练4000个人嘛吼，所以大家拢是领导者啦。所以今仔要讲这个题目吼，就讲你要安怎做一个领导者。你还袂讲以前吼，我甲恁问一下，恁敢有摕到这個？你是一张还两张？你两张吼，你等于甲父辈，父辈吼，你搭在恁厝。一张安尼，一张反面吼，你的朋友若去恁厝吼，你就是用这甲伊讲就好啊。因为你较简单的引入吼，伊较听有啦。一开始毋免讲介困难，所以这两张介重要吼。佮恁即几工啊摕吼，这伊一本哈，你敢有红的迄本？你敢有红的迄本？你无查好，你我看你的，来，这本红的吼，《台湾公民权利法案》，这就是讲吼，你要怎证明你是本土台湾人，内底条件拢写你家啦。你若是居留证的，还是什么货吼，种种拢写你家，所以你等于这本一定爱看哦。好，这本莫放弃，好。然后，这本哈。伊写台湾国际地位哈，这就是写目前按台湾的地位，叫做日苏美战嘛，哈。恁有上课日苏美战的关系是安怎？这本恁来用恁的意思去看，然后你要讲讲的时候，莫背啦，就是迄意思去讲，好，你就会知影。好，所以说这是按台湾的地位，这个重要。好，搁一本这个。尖阁群岛的法理争议哈，这就是在讲钓鱼台啦。即马介热门的这个哈，你去看。所以你呐要甲人讨论这个钓鱼台，你再看了，你用你的意思甲伊讲，自然人就会了解。哈，这本嘛介重要。然后这本漫画哈，是一个日本的女孩子，伊看秘书长写迄个《新台湾论》哈。改写这漫画，所以这本你给囡仔啦、年轻人看，这本嘛介好，好这。搁这本哈，《天皇陛下圣诞祝寿团暨日本靖国神社慰灵祭》，这是去年阮十二月二十甲二十去日本拜访的时候，摕这本去上映。内底有写日文啊、英文啊、中文哈。这本你爱留咧，你若有外国朋友。你这本会当互伊看，吼、哦，所以你唔免会晓讲英语啊、日文，这会当互看啊，吼、哦，所以这本嘛是介重要。你若看日本人通常若看到日本天皇陛下伫遮吼，因拢足尊敬的。你若送伊这本吼，伊会足欢喜的，哈、哦，这，拢好啊，哈、哦。然后这两天到甲恁介绍这個。靖国神社参加这個，到，吼、哦，我是建议恁呐下课了也看吼，会当参加这個，因为伫日本哈、哦，靖国神社的会员是在当地很受到尊重的，因为这个靖国神社哈、哦，伊就是讲第二次世界大战啊为日本人打战阵亡遐英灵哈，因伫日本伊拢足好个用一个靖国神社。然后拢有派这个官员伫遐咧经历啦吼，所以这是代表因一个国家吼的尊敬。参加这个会员有啥物好处呢？因为因靖国神社的会员有10万多，如果哪嘛是会员，以后我们要争取伊的联署，敢是足容易的。所以大家来参加这个靖国神社的会员，就是讲增加国际的力量啦，吼，这是嘛介重要。好，今天要讲这个怎样成为领导者这哈、個，我是唔知啊哈，恁有家己开公司的业手我看卖，好，好，那是公务员的咧业手看卖，那上班族的咧，其他无业手是对一种。
哦，欸，英英美代子的啦，哈，啊，刚好正产呢，哦，嘛有哈，呵，哦，正产，反正什么会拢有啦，哈，不要紧，各种行业哈，拢是你也当一个很好的领导者，因为按今嘛政府要训练这个领导者哈，就是讲你不同领域、不同行业，你都可以。所以领导者哈有三种人啦。一种吼，伊个领导就是优美型的，吼，你刚刚讲，哦，伊个形象啦，各方面拢很好，啊，表现出来吼，很有艺术的气息啦。这种人就是讲吼，伊是形象挂帅，伊个形象足好诶，啊，出来吼，伊讲话人拢会听，这是优美型的。好，看恁是对这种型的吼，啊，这是第一个，第二个就是强壮型的。就是强势领导啦，就是讲吼，我足强诶，啊，我诶理念呐，我各方面吼，都是可以来领导，强势领导。啊，伊讲啥吼，大家都爱照做。即种就是强壮型诶啦。第三种吼，就是依赖型诶，就是讲本身可能无介敖，但是伊足够用专家诶。好，我有什么专家，什么专家，什么专家，这个都是在。为我提供意见，要怎麼做的，这种叫做依赖型的。所以，我们的领导者，不是说你要够强，你才能做，这三种，拢总会当做。所以你要想说，你是对一种。接着你要考虑说，他们有先天条件啊，跟后天条件，对不？先天条件就是什么？有三种。第一种就是说，先知先觉。你敢是先知先觉？就是说通通都没有东西你可以制定，就是说无中生有啦，拢总无，啊，你把它制定出来，然后让人家依循怎么做，这种就是先知先觉。但是先知先觉你专世界来讲吼，都要2%而已啦，足少的，人有够少啦，哦，所以你看一些世界圣人啊、伟人，吼，还是发明家，还是吼受到全世界敬仰的那种人，哦，大概就是那2%啦，那很少的。第二种就是说后知后觉，后知后觉也是很重要，差不多有18%。这18%的人就是说，他可以把人制定下来的东西，很好的去执行，他的领悟力很强，比如你跟他说，他马上可以举一反三，怎么给他做好。所以这种后知后觉的人也没有多啦，才18%而已。所以这种人也很重要，在一些公司行号啦、大企业啦，就有比较多这种人，后知后觉。用到这些总经理啦、企业单位，就都用这种人，这是一种执行的。所以执行单位的人，他都是专家比较多啦，他本身就要具备这个技能啊、专业知识啊，这就是比较后知后觉。80%的人吼，拢是不知不觉，较基层的。伊基层的人，伊就是爱哄领导嘛。譬如讲，阮公司讲要安怎，吼，即马执行落去对无？会较落去做嘛。但是通常会出毛病吼，拢会出伫基层。有可能经理甲你讲啊，但是你听不懂，你也讲这不好，然后你又跟他讲一套，吼，讲这套较好。所以介侪迄个执行面的。出错差错吼，拢是伫个基层面啦。因为你听无点个哪哪讲嘛，伊甲你讲嘿，譬如讲吼，伊甲你讲吼，泡咖啡吼爱安怎泡。譬如讲，如果你若无机器啦，吼，即个粉落去了，手一直拍一直拍对无？一丝仔水落去，爱拍，拍甲起泡了，烧个较落去对无？伊会甲你讲正好的方法是安尼。你会感觉爱足麻烦的呀，你去拍，不如吼，迄水拢甲冲冲的，较紧对吧？所以一个政策在甲你教的时吼，你要听专家，伊是安怎要甲你教这个方法？你袂当讲你伤麻烦，我用一个较简单的方法，那你会达不到那个效果。所以吼，介侪这个基层层面的人吼，伊是无法去领悟到顶管在讲啥啦。但是最好是安尼啦，如果是你是基层，你最好是听话照做，
因为你照做的时候，你会在过程中去体会说，诶，是怎样要这样做？你要去体会那个过程啊，你不要用自己的想法说，啊，这样太麻烦啦，我要这样做。这是千万不要。所以哈，足侪较先进的国家、进步的国家哈，伊是有一个制度，伊一个制度，然后你就是照安尼做，然后大家拢是 copy 这个方法来落来，然后你较高的人，你也当去体会着讲，哦，我想要安尼做，啊，那较袂晓的人，就是公公啊做尔，啊，但是公公啊做哈，嘛袂唔对啦，因为伊有一个制度嘛，你就是安尼做。所以哈，先进的国家一定要有制度啦。好，所以基层你这个不知不觉这方面的人哈，不是讲袂当改变，有后天的条件会当来改变。啊，什么叫后天条件呢？第一个来讲，要见识广啊，就是讲有可能你读册嘛无读介济，好啊，你做工课你嘛无做介济，但是这个见识哈，啊会当来自各方面，比如讲你看电视。报章杂志，还是去旅行，还是讲教这个善知识讲话。比如讲，你感觉伊介敖吼，伊哦电脑伊足敖的，啊，我要安怎和伊讲话？去了解讲电脑到底是做啥？好，所以你也增广你的见识嘛，哈。所以安人吼要不耻下问呐，你莫拍摄，你莫讲哦啊，我这袂晓，我嘛拍摄敢问。其实吼，每一个人拢有伊的领域啦。啊！你爱去熟悉遐侪人，然后你去问伊，哦，你和伊聊天，你就知影伊的专长伫对着。啊，你就聊聊聊，啊，你特别拢吸收，好，安一部分一部分，这样子一段时间下来，哈，你绝对是专家，因为专家就是安尼来，简单的事重复的做，你就是专家。伊，恁想看卖吼，你刚刚讲这个代志足简单，譬如讲你会早起来啦。喝一杯温开水是不是比较好？麦克喝一杯冰开水，对吧？啊，这个道理很简单呐、啊，但是哈、哦，不一定大家做得到。早上喝一杯温开水，可能对你的身体很好啊，但是足简单的，但你不一定做得到。意思就是讲，愈简单做的哈，我们会忽略它啦，袂去做。好、哦，这就是简单。啊，你若讲。你要阁叫人讲，你教伊阁安尼做嘞哈？你如果没有自己的体验哈，你叫安尼做，伊绝对袂做。通常安尼去甲人讲，互人照着这样做哈，就是你的经验啦。你有亲身体验的经验，唔是背的啦，啊嘛唔是听人讲的啦。你若听人讲的哈，啊安尼copy阁甲讲出来哈，不一定有力量。啊，你若实地去做，那个就有力量。所以你的见识要够广嘛，好，这是第一个，这种后天条件你也当不用的啦。啊，第二个就是讲你哈、哦、心胸要宽广，因为你一个团体内底哈，每一个人个性拢无同，啊，你袂当讲我讲的拢对，啊，伊唔对，伊嘛袂甲你听啦，哈、哦。所以我感觉双向沟通有一个交集点，啊，你要安怎让人有安尼，就是讲。要退一步了，比如讲伊不爱退的时候，我们就要退一步啊，让他进一步，哈、哦。啊，两个拢无法度拢退对无？一个人先退，啊，伊可能会进，啊，你又退，那你就永远有一个距离的拉锯战，给拉着。啊，你两个都袂强蹦啊。我刚刚哈，先退的那个人会比较有智慧啦，因为你知影，你若含伊安尼正面安尼冲哈。可能两败俱伤，也不会成功啦。好、哦，所以谈判的在谈判的时阵哈，两个拢足强的哦，啊你啊争执不下的时阵，这一场是不会有结论的，就是一定要有一强一弱，哈、哦，这样才会有一个距离。所以啊，哪咧你一个公司咧开会哈，还是讲对某件事咧讨论的时阵哈。你一定要把握这个原则啦，一退一让啊，你每当两个拢强词讲，我要证明我也是对的，这样子两个都不会有结果。好，所以安的心胸要较宽，安来接受讲，伊甲安无同款，啊，你要去想讲他的优点在哪里？一定每一个人的身上哈，最少会找到一个优点啦，
一个较歹的人，也是讲伊脾气足歹，伊嘛是会有一个优点。所以安尼人吼，安拢爱看人的优点啦，安卖去甲找伊的缺点。好，这是介重要，这是后天咱做会到的呀。好，啊，第三个就是讲，你要很有果断力，就是讲你咧处理这个代志，这个 case， 你要在很短的时间哈，决定要不要做。因为你若拉太长的是犹豫不决嘛，你都无法度当机立断，这个代志判断要做啊，甲唔爱做。所以这个果断力哈，足强的哦，蛮足重要的。啊，你也讲啊，要安怎培养这个果断力？因为有的人就是犹豫不决，拄到代志，伊就是无法度下决定。如果你若拄到这个代志哈，让你犹豫不决，不能下决定哦，这个代志你莫做。因为就是说这一件事的后果超越你的能力可以负担的啦，啊，你哪去做你嘛做袂好啦，因为你无法下决定啦。所以恁要会当成功的代志，一定你也会当下决定的。好，你谈何易者？啊，这个果断力你要培养，你哈要常常有正面的思考。安尼人哈，莫轻易想讲，啊，这明仔啊落雨要安怎？你得要甲想讲，明仔天气足好诶。对，迄个正面的思考，拢是正面。你莫甲想迄个消极面哈，你迄个果断力得培养出来啊，这是足重要诶。啊，第四个就是讲你的责任感。万一啦哈，你的果断力错误，你要承担一切责任。你袂当甲这吼推予别人讲，迄都嘛伊安尼讲诶，哈，你不能推，因为你一个公司内底。你错误了，你承担责任哈，别人可能会听你的。就是讲，你有勇气呀、啊，你有勇气承担这个错误，因为一个领导者哈，他一定要有勇气承认错误啊。伊若无这个勇气承认错误哈，别人袂甲你听，因为伊会甲你讲啊，你讲话无遵守，你也当公公的个呼呼的，呼呼的就掉啊，对不？所以这个承担责任足重要。所以你若要下决定去做的时候，你要先想讲，万一失败，你有没有办法承担呐、啊？比如讲，你要投资5000万的生意，啊，你拄啊2000万尔，你敢要做？吼、哦，啊，那5000万损失你要赔呢？你拄啊2000万，你中间搁差3000万呢？你要有这个认知啦，你谈何易做？所以你若讲你有5000万，啊，你要做2000万尔，你也当去做，因为这个失败你承担得起。所以您在做这个政策被怎么着你要考虑你可不可以承担呐、啊？因为你如果可以承担哈，它不叫失败。因为当下你承担起来的时候，你也马上改变嘛，马上进入另外一个制度啊，是策略嘛，你可能也当个补救回来啊。所以这个就也不会失败。所以财力也很重要啦。好，你财力偌济，你做偌济的代志，这足重要的。哦，那你这个责任才扛得起啊。好、哦、啊，第五个就是讲，你的 EQ 要高。你讲你足聪明，你嘛足有智慧哦。但是吼、哦，你若讲到代志，你就会生气，啊，处理起来的乱七八糟，这就是情绪的控管无好啦。所以介侪人吼、哦，介侪册读介管的，啊，若咧讨论代志，哦，他很强势哦，但是吼、哦、也没有用啊。因为任何人都不会服一个哈很强势的人，就是爱恭维囧哎哈啊，不去体会别人哎，这个人家不会服嘛。所以你记得情绪控管哈，爱处理又好啊。好，你看一个政治家也好，还是一个发明家也好，还是讲一个创造什么会哈，他的情绪控管一定足平稳嘞，伊袂去生气啦。就说失败就失败嘛，又没怎样，也不会少一块肉啊，只是哈、哦，你损失一些东西而已啦，你还可以从头来嘛，哈、哦，所以记得情绪的控管足重要的。啊，第六个就是讲哈、哦，你要培养文化气息，因为谈到安努讲哈，有三种嘛哈，优美型、强壮型、依赖型，你这三种人哈、哦，你要安怎有这种形态出来？你就讲你本身这个架构内底吼，你得有文化的气息，因为你要有文化的气息，你内底吼啊熏陶你这个人，
是这种的，这种的，那种的。啊，文化气息要怎么培养呢？音乐、美术、好、哦、宗教、旅行、阅读，很多，这东西你在培养。像音乐哈、哦，我唔知恁有请咧听音乐无？有的音乐你听了足欢喜的，有的听了介悲伤，好、哦、啊，有的听了足振奋的，拢无同款咯。像上简单的啦，你若生日唱什么歌？好、哦，生日快乐！啊，你若听到生日快乐，你会安怎？好、哦，那个气氛都起来对吧？好、哦、啊，表示讲，哎，这一首就符合生日快乐。所以以这个音乐，它是会说话的。啊，你想讲贝多芬的《生命交响乐曲》，你听到你会安怎？啊，伊是安怎要做这个？啊，听到，让你的感受是安怎？其实伊是把伊的言语哈、哦，变作音乐音谱啦。啊，你若听有的人吼，你会知影伊在讲啥。所以音乐哈、哦，可以疗伤，也可以改变你的情绪。所以现在公司内底吼，嘛有的大企业，伊是足重视这个音乐。哎、啊，你休困的时阵吼，啊放音乐给你听，哈、哦。啊，你若心情不好的时候，叫你到休息室哈、哦、来听音乐，好、哦，音乐的写。所以有一挂外靠有人用音乐疗法，对不？哦、治疗啦、提升啦，啥拢有，迄就是音乐的一个魅力啦。所以是安怎有这个音乐啊？然后再讲到这个美术，美术有画画、画画足侪种嘛，油画、版画、哦、水彩画，什么画都有嘛，哈、哦。啊，是安怎这个画，伊有哪会当让你陶冶性情，变化你的气质？你像讲毕卡索的画吼，一百度是安怎爱几千万，是安怎爱几千万的美金？伊是安怎去制定讲一百度几千万？恁吼，恁有时间恁去画人看卖吼，你去看上好的图，你若袂晓看，你着看啥物货上贵的。吼，譬如讲伊有要拍卖要创啥，爱有标的价格啊。你若看上贵的画。较俗的话，差别在哪里？伊一个成功的话，吼，伊会乎你安样看到吼，它会有意境出现。你会感觉讲，哦啊，这个阳光很有阳光，还是讲，哦啊，这个好悲伤哦，还是讲这个好黑暗哦。伊迄个意境会造出来，迄百度就是足成功的啦，迄百度的就是足贵的啦。所以，唔是讲爱画盖成，就是贵，就是好啦，不是画得很像啦，就是讲他那个意境，那个艺术，可以让看的人体会到，那是最重要。你若一生中吼、喔、要画到安尼吼，是不简单，不是所有的画家可以这样啊。啊个版画介简单对无？有的人吼、喔、看块版画讲啊，开几片都遐尼贵，啊版画的制作嘛介简单对无？其实版画嘛，很难表现你的意境呐。你要表现个足好诶哈，你要画画的基础非常好，你进到版画才会成功啊。所以版画嘛是一种艺术啊。所以想要讲艺，你看一挂欧美、欧洲，他们很重视什么什么艺术馆呐、博物馆呐、什么馆，啊，把迄艺术品拢藏内底，好大家去观赏。伊就是讲人类哈，这个是人类的精神物质，精神物质，人类需要这种精神，所以伊把这个物件藏伫遮，予大家来看。啊，你阿暗吼爱常常去接触迄种物件，因为迄种物件毋是大家人做会出来啦。譬如讲吼，我雕刻一个很好的东西，好，譬如說我这个人像哈。有一百度蒙娜丽莎的微笑，恁敢有看过？迄足出名嘛，足久的啊！啊，谁人一百度遐尼出名？一百度足侪人个仿冒呢。好，啊，你甲看，一百度到底出名哩对？你遐一直去看，会晓画图的人可能是知影要怎看，啊，未晓的人，你就是看你的感觉。好，所以这个艺术的气息吼，当然啦，有一半是天生啦，伊个细胞都安尼啦，啊，有的是后天会当培养的，但是你后天的培养，你就是请去看，你就是去看就对啦。
啊，人你不要看人旁边有解说对不？你也当听人的解说，看的那是安怎？其实文化气息就是长时间累积下来啦。你不管你哪要赚介侪钱，好，你哪要企，你是一个企业家，你没有这个文化气息的熏陶哈。你的企业是有限的，你达到一个程度之后，它会停，就会变安尼。好，所以这个艺术是足重要的。搁再来，按讲到这个宗教，全世界哈会发生战争，就是宗教。为了宗教可以发生战争，好，不会为艺术发生战争啦。因为艺术是美的东西哈，伊是陶冶人嘛。但是宗教哈，伊是一个精神的支柱，对吧？你的宗教如果跟他不同，你两个争执哦。啊，伊也讲我也较好，伊讲伊也较好。所以宗教虽然是好的精神层面，互安的一个寄托，但是大家拢有一个主啦，伊就是讲我的主较好，哈、哦。但是我刚刚讲，这样全世界很多的宗教，即马来讲，你注意甲看。越落后地区，宗教的种类很多，啊，那是人去给区分的。其实宗教种类太多不好，你就是在分化人呐、啊。啊，你一种搞，一种搞，哈，他就是要把人类分裂。啊，你啊，打个东西，几个宗教是不是比较合？好，如果我们都是基督教，很合；全部是佛教也很合，这、就是要统一呀、啊，哈。所以一个国家哈不适合太多种宗教，所以你讲宗教自由，你宗教太自由哈，就是分裂了。无你甲看哈，为咱台湾以前甲今嘛，是不是我们台湾是宗教自由？啊，你甲看影响怎样？宗教很多，人民变得很好吗？好，你也让你探讨这些问题。所以宗教不适合太多，但是哈。介侪人唔知伊是安怎要信这个宗教啦，伊对人信嘛，伊讲哦，这介好安得去嘛哈。有的人是对人对白的啦，对人去的。其实哈，本来人类这个世界上就没有宗教啦，那是按人为着这个精神的寄托来甲用出来，一个制度让人去依循，讲啊，我信这个很好。其实万物宇宙的神啊，一个而已嘛，啊，伊要哪分？迄是人咧甲分的啊。所以我是刚刚讲，大家爱了解讲，你做一个代志的源头是啥？你要了解那个啦，你就不会迷信。好、哦，所以这個文化气息是你要做一个领导者吼、哦，你无培养是袂使，因为你若无培养吼、哦，你是为什么而创造这个？你比如说你的王国啦哈，啊，你是一个企业主，啊，是讲你是一个高官，啊，是你一个什么会哦？你是为什么而做？如果你若问你家己无答案哈，你在做这个领导者的时候是没有生命的，啊，你在讲教在带的时候，你只是一个工作而已，好的，那就一个机器，安人是一个机器尔，你就让人家哈不会。含你讲话的时候，他不会去体会你的用意啦。所以像那天安尼教基层的时阵，像基层袂听，有可能安做袂到嘛。安讲讲这個，那个是没有相应的，所以伊无一定会去做。所以我感觉一个成功的领导者哈，你要先问你家己有没有具备这些条件，你的卡绝对的是盖好。像昨天我伫高雄州开一个会议啦哈。啊，我就在问因讲，什么人哈？我们在推荐这个，按叫人换身份证哈，盖好讲，像那有的人哈，唔免讲啥，人相信伊申请哦。有的人工作侪，伊就是不爱申请。啊，我尾啊，我就叫一个人站起来哈，我讲伊叫伊站起来，讲啊，你们看他哈，因为迄个人哈。他叫人家申请身份证很简单，伊都讲讲，我们台湾政府吼、哦、在换台湾身份证，啊，你要证明你是本土台湾人，你得爱有这张台湾身份证，才当讲你是台湾人，对无？伊足简单讲讲安尼了，伊带迄个人来，伊得来参加演讲，来听演讲。
我看伊特别带人来，拢是安尼讲安尼尔，啊人就来，我就问伊讲，我以为伊介敖讲啦吼，介带遐济人来，我来问讲，啊你安怎讲？伊讲伊特别拢讲安尼尔，啊人就对伊来，你看，啊但是吼，恁即马敢想会出来，是安怎伊拄啊讲这话，人就对伊来？恁想看嘛是安怎伊是安尼？伊无工作济，伊就讲安尼尔。我当初以为做个讲法理的，其实伊无啥要讲。哎、啊，伊都要讲讲我谈到讲遐尔，阿、啊、伊的错，而且他带的人哈、哦，不是随便人哦，都是程度很高的啦，唔是硕士的、博士的，不是老板的，不是冲下黑啦，哦，层级较悬的。啊，他年纪也很大的啦，哦啊，但是我感觉讲他有一颗爱台湾的心呐。搁再来吼，伊是安怎呢？伊个人吼，你若看到伊个人，你会感觉讲，这个人很值得受人家尊敬，就是盖有庄严相迄种个人啦，吼。啊，搁再来，你若含伊讲话，你会感觉讲，这个人个话你会当相信。啊，搁再来吼，伊个人吼，就是讲不是很强势嘛。哦啊、所以他在表现出来、哦、你会跟他说他很多事，那像说不用说太多话你就会相信他啦，那个 就是表示说人家他先天条件有了、啊、后天条件他也培养了，所以他随便讲一句话人家就会相信，他就是这种形象啦。所以我要跟大家说、哦、当一个领导者、哦、你的形象要先出来啊，譬如讲，你啥拢袂晓，最简单，你的外表爱先改变啦。譬如讲，俺要出去讲讲对无？你不要随便穿，你唔好休闲服黑白穿。你一定哈、哦、要当成说你是一个官员，台湾政府的官员去讲讲，哎、欸，你爱换台湾身份证，你这西装爱穿的啦。好、哦，你甲想看卖哈、哦，政府官员在办事情，算不是这个西装爱穿的。不管是男生女生、啊、你一定你内底安怎穿拢不管，你外口甲塔一件西装、啊哦、所以这个西装外套是足重要。啊你要去做台湾政府的代志，你就是西装甲穿嘞。我甲伊讲，你去含人讲话时吼，人家就惧怕你三分呐、啊。伊一般安尼做代志，无咧穿西装的嘛吼。啊，你若穿西装，代表讲，哎，我今天要谈的是一件很。严肃的事，还是做正事的代志啊？你会给人家这种感觉啦，一种感觉给出来。啊，无你啊，想看卖吼，电视播报新闻的男生，算咪拢穿西装？啊，你总经理来开会，敢咪穿西装？哦，啊，安尼政府官员来往的这个访问开会，算咪穿西装？所以人啊，看到你穿西装哈，真的就不敢乱讲话。啊，伊买较重视你讲的话。啊，如果你今仔若穿一件 T 恤啦，啊是休闲服啦，吼、哦，啊是凊彩衬衫穿的，无打领带啦，你去含伊讲话吼，他也不会觉得你正式啦，凊彩嘛。休闲服就是要轻松嘛，吼、哦，啊迄就是凊彩啊。所以你若要去讲照这个身份证吼、哦，其实这个外表很重要。你的讲话较轻松，较好讲，较免讲一大堆。啊，有当下你也讲，哎、欸哦，我以前哦一向就是轻松穿呐、啊，我也没有再穿西装外套、哦。啊，突然有一天你穿西装外套去找你的朋友，你的朋友会惊一个讲，哎、欸，啊，你今仔是安怎？开穿西装，其实你就要从那一刻改变起啦。你爱让你的朋友知影讲哈。你即马要甲伊讲话，甲以前无共款，因为你即马要来找伊讲一件吼，即、這个政府的代志。啊，伊也讲，哎、欸，啊，你今仔看遐尼正式，遐尼严肃啦吼，有没有？因为吼，我突然开窍了，啊，我即马要来甲你讲即个代志吼，是有关台湾政府的代志。好，阿弟的讲讲讲，其实你那一刻的改变吼，你嘛会互伊改变。因为伊也跟他讲，哎、欸，你改变这样不错啊，这样形象不错啊。一般的人有迄种感觉啦，不信你可以回家试。
你回家之后，把你这个穿衫的这个习惯统统改变。啊，然后你看看结果会怎样，你把它记录起来。好，你去找不同样的人哦，这个人对你的观感怎样，都把它写出来。你会有一个结论啦，就是说你现在的改变是好的，加分的。你一定有这种感觉。啊，你用这种感觉吼去做事业，嘛是一定好的啦。所以我感觉，所有的人拢唔知道你要怎做，你就是外表先改变。所以吼，为了这样的外表要改变吼，我建议大家吼，你在看电视的时吼，你去看迄较资讯的节目，比如新闻节目，全世界各国那种新闻节目嘛吼，啊，搁咧报道较资讯的迄个节目，还是讲较正式的节目，你去甲看。看因所有的穿着，啊，然后讲话出来，予人的信任感是几分？你可以去看，因即马资讯很发达嘛，网络嘛足济嘛吼，你也当去看。其实吼，即马已经无地域的关系啊，按要看外国足济物件拢看会到，你去网络的拢看到啊。你可以把全世界好的东西拉出来。旅游地点啊，观光地点啊，什么物件你拢会拉出来看，迄就是安尼增广见闻呐，安尼见识要互伊较广的吼。啊，但是有个人会讲啊，我不要用电脑的，所以我建议大家吼，为即马开始简单学啦，你为即个游戏开始学，吼，你叫恁囝教你即个变哪耍游戏，啊，互你即个手灵活。啊，你耍游戏一定有趣嘛，你就会喜欢玩。啊，喜欢玩之后再开始学电脑。好，啊，你得慢慢啊学，得讲开关呐，啊，要安怎看，啊，你倒倒入去。我跟你讲哈，现在八十几岁的人也有在学的，啊，嘛是会晓用啊。因为未来哈，尤其按台湾政府接掌政权之后，所有的拢用电脑啦。啊，你若不要用，要安怎？你接收不到讯息呀。伊要把所有的讯息让你知影，是透过电脑啊。所以未来的上班是比较轻松的，就是电脑。哦，我们要利用电脑啦，唔好让电脑利用啦。哦，这是较重要。所以未来上班算是比较活泼、较好嘛。哦，所以今嘛年岁较大的吼，希望你找恁的囝甲你教，哦，啊，豆豆教。我相信两年你绝对拢会晓啦，吼，搁袂晓，两年一定会晓，吼，啊，所以吼，即个形象足重要，对无？所以即个你要做一个领导者，你若讲我头前安尼讲，一直讲讲到遮吼，你都尝试去做啦，我相信吼，你伫一个单位做即个领导者，你一定会被拥戴的，人一定会听你的话，因为一个好的领导者不必太强，但是你爱要运用这个关系串联的关系，好，哦，这就是好，因为领导者哈，哦，不是讲要来管理的，是要来让大家安怎较好做的，安尼尔，这个领导者是安尼，好，哦，所以如果我们本身个性太强，你爱修饰，卖太强啦，因为你太强哈，哦，没有人会听你的。就算说你很厉害的哦，也没人要跟他听，因为我们是要来影响大家很和气嘛，这个团体才和气啊，不是来证明说，欸，我比较厉害是你比较厉害，你如果一个团体都在证明上比较厉害，这个就是功利主义，它不会太高啦，它的成果不会太高啦，所以想要人类它要有宗教，你要超越高峰，你要超越顶峰的时阵，你没有超乎人的力量迄种想法啦，你是无法度做的呀。因为有个人会较功利啊，较自私讲，欸，我想要那边做，对我又没有利益，对不？哦，所以按大家吼来台湾政府上课，拢是为着爱台湾的心啦。你希望台湾较好嘛？啊，你要了解讲，想要要较好，按即马就得学这个。国际法、战争法来改变台湾嘛，是因为安有这个心，安开坐伫遮嘛，哈，这得甲别人无同款呐。啊，你若讲，欸，我来上课是要会当赚偌济钱哦，可能你是听较袂到啦，好，所以大家
这个心爱条件到这的时候，你在做台湾政府的代志，你也感觉够轻松啦。因为我们主要是介绍人换身份证而已嘛，也没有很困难的。因为我们是要证明说，哎，我们是台湾人，啊，将来执掌政权了，我们有这个权利来管理我们自己。因为我们四百年来，都没有，台湾人没感觉自己是主人，那个感觉哦，就是说，为什么哦，站在美国，美国人说，是一个很自由的国家，因为那个国家就是这样，你去到那里，什么都会让做，只要不犯法，好，有一个制度嘛，你不要犯法，什么事你都可以做。但是你台湾哈，你想看卖哈，介侪人拢爱想要做这個，啊，然后会惊讲红吗？欸，我做这個会红吗？无，好，都会想这样哦。你美国是袂呀，美国就是我要做啥就甲做啥。好，所以按两个迄民族性的想法是无同。我会记起上清楚的，有一遍我伫迄个美国迄个 Yellowstone 迄个黄石公园遐时，迄大峡谷算是足大的，对无？很壮观。你台湾无遐大的迄个风景嘛，所以当我徛伫遐咧看遐的时吼，我才能真正体会到讲，世界很大啦，宇宙真的很大，不是我们想的这样啦。所以很多事情，我们不要用自己的想法去想，因为全世界在变。你现在想这样，你那个国家可能不是想这样。所以我们不要以为说，我们的都想好，我们想到，其实不是这样。所以你，我们刚才在说，你要度量接受不同的，你才能把全世界的保障啊知识注入在你的头脑里面，你才能去了解啦。啊，不然吼，有的人就是刚刚讲我会上好啦，吼，啊，那就会井底之蛙，有一个受限，你就无法多跳出去。所以你若咧解决一个代志的时阵吼，你的头痛讲啊，想到这是要安怎做，想拢袂出来，你就要放下，卖去甲想，先休息啦。好，你这个头壳吼沉淀下来啊，休息啊，你休息的时候，你得把足侪代志拢打出去嘛，抛出去啊，好，你的头壳空空，安尼你才有法度搁把新的物件用入来。好，这就是讲你解决代志的方法，这是其中一个啦。我们要善用，因为其实按每一个人与生俱来吼，其实拢知影家己要安怎做，但是就是你的头壳。装很多东西啊，所以你无空间通个去思考迄个物件，所以你就想袂出来。其实你是知影的，你只要放空，你就知道。哈、哦，对，像那讲你读，你好好读册，你无一定爱读介好，你嘛无一定爱读介悬，你这个人嘛够有路用嘛。因为咱每一个人的这个生命是拢同款的，只是讲你会晓用甲袂晓用啊。哦，所以迄囡仔吼，有诶囡仔读小学，人咧讲天才儿童对吧？哎嘛，足聪明诶啊！哦，大学的东西他都会了。啊，迄无法躲避，因迄就是与生俱来，就是安尼啊。伊生来就是安尼啊。好，但是足侪代志，安尼当靠后天呐、啊，后天来培养。我感觉讲，看难能可贵的是讲，足侪人足努力诶。好、哦、啊，想要成为怎样，他成功了。这种人是很值得尊敬的，因为哈，他一直在努力他的一生。啊，有的人是哈，生下来就足聪明的，伊唔免努力，伊就知影要安怎做。但是通常这样的人哈，伊也忽略，因为容易得到嘛，就会轻易把它流失掉，所以袂该重视伊做的代志啊。所以哈，俺无去羡慕讲，哦，阿姨看遐聪明。我们不要羡慕这个，我们要羡慕努力的人呐、啊。啊，但是哈、哦，努力不一定成功哦，因为他的方向错误，所以这个方向更重要啦。谈到安公遐侪条件哦，你去回想，你要尽量抓到这个大纲里面哈、哦，去思考你的问题，要安那处理。啊，你的方向不要错误。那那请讲中华民国哈、哦，以前李登辉、陈水扁。因拢还没建国，要独立，拢无法度。谁那无法度？
因无去找这个答案，对不？啊，是因为秘书长伊研究这個、去告美国人权，把这个答案找出来啊。今仔秘书长若无把这个答案找出来，我看咱台湾嘛是个同款，你嘛无法度行出来啦。啊，是安怎你今麦甲民进党讲，伊袂相信呢？伊也讲啊，我们做那么多年了哈，啊，你们才做几年？哪有可能你们那么短时间成功啊？我们不可以。他们就是不知道答案啊，用错，你夹唔到房间啦。你若夹唔到，你去安怎说嘛？袂当出来啊。啊，若夹到，夹去啊，那边个出来啊，就足紧的对吧？所以这个叫做智慧啦。所以我刚刚安人哈，在这个一生中，不管你是扮演什么角色。你要常常用智慧去处理，你莫吼很出力、很用力去处理啦，因为你很用力处理不一定会成功。所以介济迄什么会，以前你好好咧读册时吼，做者学生讲，啊校长都没有做什么，他怎么可以当校长？那请讲校长只是在坐在那边喊叫人家怎样命令怎样。啊，拢也无做啥啊！我们老师的学生都做得要死，啊，为什么校长他都可以不要做？啊，你也怎样？他为什么可以做校长？因为他前面努力很多嘛，啊，所以他条件到他可以做校长嘛，所以当一个校长也不容易啦。好，所以按奈尊敬公，他因为努力到某一个程度上来的人。伊一点五伊个人生的这个经验，甲伊个精华，安就是爱含安尼个人讲话，安尽量去吸收人的优点。我唔知伫恁的工作场合吼，恁敢有拄着讲，哎，我觉得这个人很棒，我要跟他学习。恁有拄着安尼个人举手看麦？好，啊，你拢无拄着人举手看麦？啊，无其他是对一种。还是你用不知不觉，你无感觉，你无去想讲哦啊，什么人会当来学习？我讲，如果你是这种人哈，你要从现在开始改变。你去，你出去办会公司也好，你去买菜也好，你去对也好，你现在要开始培养观察力啦。就讲你的周遭，你到底是拄到什么人？好，人事物拢包括你来对。我当下你看到盖好物件嘛，好啊，你也讲，哎，奇怪，这个东西怎么这么做？你要去思考啦。我们台湾人哈，因为从小念书哈，没有培养思考力啦，所以哈，恁大家出去的时候就是看尔，没有感觉。好，你行行行，像你们看到那个五个国旗也没感觉，看到这个也没感觉。恁刚好去问讲，哎，为什么次序要这样摆？好，恁未去想这嘛？啊，你嘛袂想讲，我前面为什么要换小支的？好、哦，大家拢是看到的，惊过啊。其实为即马开始哈、哦，你出去，你就是要培养你的观察力啦。因为观察力哈、哦，会当训练你的弱点。因为每一个人弱点无同嘛，你是伫对不管，你就是培养那个观察力就，就像刚刚我们的那个，我们的潘副主席，伊咧教这个农业管理对无？啊！伊敢讲到遐济物件，恁敢有去想啥问题？你敢有想讲，啊！伊是安怎会当做个安尼？哦，啊！这伊是安怎种的？啊！还是安怎？你若有这个思考哦，你会私底下会去问伊讲，潘副主席，你为什么吼？你的家宝果会当种到遐高，啊，生到遐侪个遐大粒？你是用啥物方法？好，你就会去问伊啊。啊，这就是你的学习嘛。你因为遇到一个什么而学习嘛，这个比你入去好好读册搁较有用啊。所以像人讲社会大学，它很重要。有的人吼正常的，伊无读册，伊读小学了，但是伊足够正常的，伊就是正了足好的，袂足侪钱的。就是讲伊虽然无读介侪册，但是伊咧种的过程，伊的经验吼，伊去体会，然后改善，然后一滴安尼起来，他这个是也是一本书啦。所以吼、哦，我个建议，迄种有经验的人吼、哦，你爱把你的经验讲互听，因为你是成功的经验嘛。
好、哦，啊、你因为你的分享，你也让加会很多人，这是对人类一种贡献啦，是较好的这啦。看免讲像报纸吼，请拢报杀人呐、啊，吼、哦、强奸呐、啊，还、啊、是什么的，通通不好的。伊拢较不爱报讲，哎、欸，哪一个家庭是模范家庭呐、啊？好、哦、啊啊，什么人是什么会？较不爱去报的好诶，这就是人类有病啦，已经有病的讲，较不爱听好诶，啊，拢爱听迄种诶，足刺激诶，足歹诶，好像那个比较刺激。好、哦，啊，你以对咱人类即个心灵是无帮助啦。所以，按人类心灵若要提高吼、哦，你一定爱盖正面的物件足济。您敢知影达赖喇嘛？好、哦，即马本来伫西藏啊，流亡到印度，即马伫德兰萨拉，伊是西藏政治宗教的领袖，因是两个合作伙啊。伊吼、哦，伊即马伫即个德兰萨拉，印度嘛。伊做迄个所在，伊是流亡政府，所以美国吼、哦，给伊付租金。啊，印度吼、哦，给伊建设，去大家互伊去住，因为因无钱。但是吼、哦，伊做总是因的文化哦，因迄囡仔为幼稚园开始安尼，拢是政府培养。啊，伊就是英语、藏文、印度文拢爱教。然后吼、哦，我去的时吼，因有迄个啥育幼院吼、哦，有的是安怎呢？西藏的妇女去到德兰萨拉生了也无钱，通去照顾嘛？政府甲照顾，爱等伊对无？即个育幼院的囡仔吼，就是专门予伊一个所在，啊，请老师来甲教。伊即嘛是重视教育，所以我感觉啦吼，虽然他现在是流亡政府，但是他很重视教育文化。伊甲印度伊甲西藏的这些文化吼，伫当地要保留。所以他們有一个歌剧院，啊，他們那表演哦，我去看的时候，我们里面很多大成功哦，那个是世界级的水准，他們唱歌啦，高八音啦，哦，八部合唱啦，还是跳舞啥，那个不是一般的那个这个喉咙有的啊。所以就是讲，你去中下落后的国家哈，他为了保存伊的文化，伊的物件。你看伊足艰辛的咧做哦，因为因无介侪钱嘛，因嘛是安尼一直教育因的人民。但是伊跟外界阁无脱轨哦。你看伊遐落后，他每个人都教电脑，所以在那里电脑是很盛行的。啊，这个达赖喇嘛，这个政治宗教领袖哦，伊吼伫遐，因为伊盖有名，全世界咧走嘛，所以很多人认识他，很多外国人去。拜访他，啊，伊吼人，譬如讲那一次我们去也一个小时多嘛吼，伊也当讲吼招让你们进来，跟人聊天来吼，我的感觉啦，我在想他是什么魅力，可以让全世界的人都来帮助他，你敢想会出来？你无刚刚全世界拢在达赖喇嘛这个名，啊，想到各种资源都会到那里。您敢知什么原因？因为吼，伊予我感受一个啥？因是流亡政府嘛，伊个毋是一个国家哦，这么艰辛。然后他在那里，他也自称他是流亡政府，伊嘛毋敢讲安怎吼。但是伊伫遐尼艰辛的情况下，伊讲吼，介侪国家的人去找伊嘛，啊人拢问伊足侪问题啊。都把困难丢给他，叫来给他解决来啦。啊，他们本身就已经很困难了，啊，大家拢去甲诉苦，工作侪困难一天。但是我觉得他这样哦，他听哦，他就是很用心的听，听完之后，伊也跟你讲哈、哦，其实人类哈、哦、不是只有钱呐、啊，啊嘛唔是讲要整这个国家偌强啊啥，伊拢会给伊一个。伊个是一个世界观，伊无分国家，吼、哦、啊！伊家讲的这种言语吼，人那像讲伊咧家伊个人民讲安尼，迄种同理心可以感受得到，伊是对全世界人民有迄种心呐、啊。你们如果有亲临现场甲伊讲话，你也有即个感觉。所以伊伫全世界咧讲话时吼，人拢听会入去。伊无咧分你个国家甲我个国家啦。好，
其实会分国家分到遐清楚的吼，拢是较极端的国家，像讲共产主义的，吼啊。但是现在即马共产主义的国家越来越消失，我想中国应该是最后的，苏联都瓦解了，吼。所以现在共产国家里，全世界伊无法度生存，你敢知现在？你个回想人吼。我们人的弱点跟人的特点是啥？譬如说我来跟你讲哈，你家所有名啊，拢讲的哦，拢大家讲的哦，你会不会为这个付出？因为我赚的钱拢爱摕出来嘛，大家去用嘛，哈，那你会不会付出？所以基本上就违反这个人拥有自己东西的这个习惯了嘛。所以以共产主义推出，你看为开始到今嘛。他是在灭亡的，伊唔是像民主国家，吼、哦，一直咧起嚟嘅。啊，你像讲以前美国，伊是民主国家的头嘛，啊，苏联是共产主义的头嘛，啊，现在苏联瓦解，他斗不过美国。本来苏联的武力嘛足强的呀，但是伊跟美国咧斗的时候，斗到最后他就输了，因为哈、哦，共产主义的国家忽略人性呐。他没有去重视这个人性，啊，民主国家是人权，注重人权，所以像那秘书长，按台湾遐小国家去告美国，我们告人权竟然可以赢，你敢去想这问题？一般你啊小的国家，你去告什么很难赢呐、啊？你哪去个改讲台湾要独立、要建国、要怎样，不对不都赢，对不？但是人权就不一样哦，所以你们要好好去思考这个人权为什么在全世界遐尼重要啊？就是讲每一个人民你若无盖好生活吼，这个国家袂强，所以一定要照顾每一个人民以及这个国家是生活了盖好啊。按平均来讲哦，是安那盖侪人喜欢移民到美国。因为刚刚遐也让摊盖侪钱啊，啊很自由啊，啊你要怎样就怎样啊，什么东西都有啊，你足方便的对吧？所以也刚刚好去美国较好，因为美国是一个足尊重人权的国家啦。他是，比如讲吼，领导你家，引导你家、哦，啊你袂当你领导外口吼，你的衫洗洗，后背个披披人外口，啊我徛你家看咧，足歹看的对吧？你是可以。可以告他说，你不可以把衣服丢在那里，就妨碍沾光呐。好，所以伊就是兼顾讲哈，我们不能去妨碍别人。啊，我看伊就是歹看嘛，所以就袂使。好，所以这就是人权至上啦。所以按个人权就是一定赢。啊，这就是秘书长聪明的所在。伊就知影讲要安怎去喊美国来讲这個，所以很多民进党、国民党哈。他们不认同我们，伊嘛不爱来了解安这个法理，因就是唔知影讲安个关键点伫对啊。但是你家讲伊嘛听袂落啦，所以最好你们去推荐的时阵吼，最好是一张白纸最好，伊莫有党派之分的啦，莫有迄吼，因为你若讲哦，你刚刚讲哦，啊这个民进党伊是大粒的，我甲揣入来，伊会当介绍足侪人，这个是错的，刚好相反。因为伊也讲我比你较高啊，伊入来了也讲我比你较高啊，是应该我领导，不是你领导啊。好、哦，所以你的思考模式要改一下，你要去找平常的没有党派之分呢，迄较好讲呐。啊，因为按过去的教育吼，迄、那个历史啊，弄教唔对对不？你不要那个变，他会说啊，你证据拿出来啊，伊也讲啊，中华民国的教科书是写啥吼？好、哦，这东西扯下来哦，安讲的嘞，也讲啊，你证据拿出来。啊，也讲啊，美国跟你讲的啊，是美国什么单位跟你讲的？好、哦、啊，你要白纸黑字证明。所以，雷公他们就是追求这个我这个东西啦。雷公记得文件跟看啥看，但是你想看看哈、哦，真正足重要的代志。内阁成员才能知道的事情，依靠可能一般老百姓的跟你讲，那是机密嘛，不可能跟你讲的嘛。
只能大约跟你讲说啊怎样，好啊，信不信由你啊。所以你哪靠有智慧，你的怎样讲？要改朝换代的呢？为什么你还那么笨？因为哈，换一个政府哈，整个都换啦。啊，你个想看嘛？安吉嘛，中华民国这流亡政府哈，伊所做的一切，你有没有满意？你要不要维持现状？啊，如果你不要维持现状，你就是要有新的改变，给伊一个机会，吼，给台湾搁起来。我们要思考这样啦，而不是讲怕怕的。这袂使哦，这今仔中国个安怎？吼，所以恁哪上安个高级班吼，秘书长来教一个中国国情，恁内底就甲你讲足清楚，中国到底是咧做啥？吼，你就袂惊啦，因为中国人吼足爱讲吓惊，尤其是足爱甲台湾人吓惊。你无感觉按台湾人足侪，互伊骗去中国做生意，啊，拢失败。有个人唔敢回来呢，吼、哦！你若资金不够雄厚的，拢伫遐唔敢回来。你互伊骗去，互伊送啥，你嘛唔敢回来。迄介侪啊，吼、哦！啊，所以吼、哦，我感觉讲按无遐尼讲，中国讲啥，按着相信。真正无遐讲，啊，无你会当坐飞机吼、哦、去金门马祖看。啊，搁迄个福建平南岛去看，你去看遐咧建设啥物货？搁遐个中国台湾迄个中国人的第二代去遐咧创啥？啊，你可以访问当地人，你们为什么要这样？唔相信的人，伊就去求证嘛。啊，唔相信你买当去迄个波多黎各，因为波多黎各迄阵美国嘛伫遐军事占领嘛。啊，你也让问伊讲，美国在波多黎各军事占领的过程是安怎？以安吉妈妈是美国军事占领啦、啊，啊，我们会怎样？你先去问那边，你得知道这个美国军事占领当中情况是安怎，你都可以去求证啦。好、哦，所以黑是这是一个事实，不是讲什么人介绍唔对，就是事实。啊，因为今天时间的关系哈，到这啊，如果有问题，我们私底下再讨论。好，谢谢大家。